再来呢，就讲到珍珠的部分，香奈儿呢，就以往呢在出现的时候呢，都带了满大串的珍珠哦。对啊。那香奈儿说没有珍珠的女人不算是女人这句话呢，因为在那个时代可能是对的，是一个很有力量的话，现在可能是不太对的哦。你也可以讲说，没有保时捷的男人就不是男人，也可以这样讲。听高音。对，可是当时对他来讲，念怎么变人？当时对他来讲是一个。他可能对抗权力的一个象征啦，因为他是第一个，就是把这些之前在法国的贵族就一定要珍珠象征着他们的身份地位跟位阶，但是他是第一个把塑嘎珍珠弄成对，这珍珠项链也是他的第一任，电影里面显示他的第一任男朋友就刚刚在 ATM 送他的，然后后来有一次呢，他们吵架，对，有一次就吵得更大，就是那个吵得不得了呢，那个香奈儿就很生气，他就把那个珍珠项链就扯掉，就往大海一丢，哇，就是好豪气哦，就是那个野史上面是这样写，但是电影上面是写的是他的第一任 ATM 送他珍珠项链，然后因为看到他又把他拿给他的情妇戴，他情妇戴过那个珍珠项链，所以呢，香奈儿很生气，把它扯掉，对啊，就扯掉丢在地上。对，那所以呢，这个会不会也有可能就是你从哪里来就从哪里回去？珍珠是海里的。然后再来呢，刚刚讲到那个叠搭，就是那真假，也有可能就是那珍珠项链一生气，它都丢掉了嘛。没有，那只好用假的来做叠搭。没有，这我开玩笑的啊。那总之呢，就是呢，他会用很多真的跟假的串在一起，就代表是说呢，他很得意，就是可能有一些那个皇宫贵族或者名媛来问他说，哇，你这些珍珠为什么？他就会回答一句假的。就是他可能很得意在这种在对抗说没有一定要真的我才能戴，这也就是香奈儿的性格啊。我要讲的这个背心的扣子有没有？跟我的这一件的扣子，都不一样，是不是差别很多？这一件的扣子是我身上穿的这一件是贝壳，贝。它呢就是水晶镶一些宝石。香奈儿的这个。你一定要买的就是它有这个垂坠链这一条链子，为什么？它会增加它的重量，让毛呢尿比较不会飘起来，你会觉得香奈儿你怎么样穿不会起来，然后这里啾，他当时50年代就这样做了。除非它就是像后面那个 jacket 型的是这样收起来的，它就不需要这个弓。然后呢，就是一定就是这个线一定扣起来，一定会对称。香奈儿扣子现在也一堆人在收，然后市面上也有在卖一些香奈儿的扣子啊，这些。我有看过有人用扣子改成耳环。对。不过大家还是要注意啦，因为那个假的仿的还是很多。对。那个拿起来的分量还是不一样。建议大家可能去一些欧洲的那些古件小店，对。我去欧洲买那它的包包，他们有送那个扣子，就是包装在外盒，然后。帮你打一个蝴蝶结，然后一个扣子在上面。对，就是特别节日的时候，比如说情人节，比如说Christmas， 圣诞节，绑个东西，对，元旦，扣子也是他们所有的怎么讲品牌的蛮重要的一个元素。这个也是这个也是来一个，然后他就问我要不要，我说这可以干嘛？他说你可以放在这里。然后你可以放在这里，这个好好看哦。或者是你可以放在 T 恤，比如说这里这样子，什么都超美的，可以，或者你缝在帽子上，对呀，放在你的帽子上也可以。对，哇，讲不完。